想起来了，全想起来了，原来这些叫声不是一种鸟啊！这些叫声你一定听过。首先是四声杜鹃，听起来像割麦割鼓；大杜鹃很经典的布谷声；朱颈斑鸠是最重量级的一位；噪鹃听起来像哇哦；还有云雀，听得最多的就是它了。直接让我梦回小时候，听到它们叫就知道自己又熬穿了。也是见到了发声源，以前不知道的时候，全算布谷鸟头上了。